原本我们还沉浸上周二比特币冲10万的幻想里，结果市场反手就给我们一记响亮的耳光。我们期待比特币能够稳稳站在 9.5 万美元这个关键支撑之上，结果看到昨天至今的这个走势，比特币完全没有守住那个我们寄予厚望的关键支撑区域，把上周二好不容易赚到那些涨幅全部通通吐了回去。现在价格的话跌回到 9.1 万美元附近徘徊，然而这还并不是比特币一个人的独角戏，这是一场集体跳水表演，其他的加密货币也是跟着比特币大哥一起往下跳。虽然我的账户也在缩水，但是我们做交易的心态一定要稳。从冷静客观的技术图表来看，现在真的到了无药可救的地步了吗？透过今天的视频分析，虽然市场悲观，但并非毫无希望。我们先从技术面为大家进行剖析，稍后为大家带来基本面的一些资讯。现在大家看到的是比特币的周线图，从周线级别来看，我们看上周是有一根阳线啊，但是它出了一根长长的上影线，真的是非常长。随后呢又跌回来，然后仍然在这个盘整区间之内啊。那你会说，重新回到这个盘整区，是不是意味着比特币短期之内还会有2次突破这一个价格的可能性呢？当然有这个可能性啊，只是我觉得目前来说的话持悲观态度啊，因为我们都可以看到上周的话突破，但并没有站稳，所以它重新又跌回到这个盘整区，和之前一直处在盘整区的意义是不一样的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如果之前一直盘整在这个区域之间的话，你可以理解为是储存能量的一种方式，那么有能量了，无非就是向上和向下，它一定会做出表率，做出方向。但我们都知道，它在上一周做出了方向，然后向上突破，但没有突破成功，随后下跌。包括本周的话，也出了一根大大的阴线。那这可能就意味着向上突破的量能不够，随即要转向下跌啊。那么中线级别来讲的话，我觉得不够强势啊。那说完了周线级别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日线级别的比特币行情，不是行情 K 线图了。从日线级别来讲的话就比较清楚了，我们会发现它呢其实是把前面这一带自然高点有了一个向上的突破，原先再往下跌的时候呢出现了一根裸 K， 没有经过充分的测试，我们可以把它视作成一个缺口。那么你可以看到它来这边补充完了这个缺口之后呢，然后继续往下跌。就目前来说，向上突破，然后到达我们之前前段的时间的高点9万8附近，随后呢进行盘整，最后呢盘整不过去了，就可能涨不上去，然后直接往下跌。这边的话其实这条线已经反复测试了很多次啊，都没有形成一个非常坚实的支撑，然后呢价格呢也止不住的往下跌，其实不是特别好的一个情况，表明着一度突破，但都是假突破，随后又跌了回来。同样我们可以使用一下斐波那契的数列，我们从高点然后滑向低点，你会发现它其实不断的在测试 0.38 的位置，但都没有形成一个有效突破，这就是我们觉得目前悲观的一个原因啊。再来分享一个我比较关注的指标，持仓债券平均资金费率啊。那通过这个指标，我得到的信息是，只要资金费率一旦是负的，很可能会带来一波上涨的行情啊。结合到以往的表现来看，不过呢，近几天全部都是正的资金费率，说明大家对于比特币的价格上涨还是没有信心。同样，我们建立在 Telegram 的 AI 策略给到的讯息是 BTC 短线策略的话是谨慎开单哦。如果想要更为详细的短期开单策略，可以通过我们视频下方的链接进入到 Telegram 群组，这是我们基于 DeepSeek V3 最新数据开发的专业加密货币 AI 模型，投入了大量时间成本，旨在提供更好的信息服务。目前频道的话免费开放，后续进入需要进行付费，具体使用的方式可以参考我这支影片。说完了技术面的指标，我们来分享一下基本面的信息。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这场突如其来的跳水？难道仅仅只是因为技术面涨不动了吗？当然不是，我们常说的技术面是基本面的影子。这次暴跌背后有3个超级大的黑天鹅在作祟。首先第一个，掌握着全球印钞机构联准会，大家都知道，联准会的主席鲍威尔快要下台了，谁来接这个位置，直接决定了未来市场里的钱是多还是少。原本市场预期的一个热门人选叫做哈塞特，这个人呢其实是无条件的鸽派。什么叫无条件的鸽派？就是不管通胀经济怎么强，都倾向于降息印钱。这对于我们加密货币这种风险资产是大大的利好，所以大家都很期待它上台。但是最新的消息传出来，情况就变了，因为这位哈塞特可能会面临出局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特朗普宣称希望哈塞特继续担任白宫的顾问，那既然担任了白宫的顾问，不可能会做到联准会的主席。第二个黑天鹅事件的话是特朗普的关税啊。那此前特朗普17日在社交媒体上宣称将在2月1日起对来自丹麦、挪威、瑞典等7个国家，就是7个欧洲国家
加征10%的关税，并宣称加征的关税将从6月1日起提高25%，直到相关就美国可能全面彻底购买格陵兰岛达成协议啊。那因为特朗普再次强调，就是说美国一定要拥有格陵兰岛。所以宝子们，这是什么问题呢？这就是地缘政治风险升温啊！全球贸易一旦打起来，经济就不稳，市场就恐慌。在这种恐慌下，资金会去哪里呢？那又去买黄金避险了呀。所以你看，黄金价格又再次突破新高，涨到了$4700附近。虽然我们常说比特币是数位黄金啊，但在这种短期流动性的冲击下，它反而是被当作风险资产抛售了。这就是为什么黄金在涨，比特币一直在跌啊。第三个黑天鹅事件是监管法案的预阻啊。大家都希望通过这项法案，这一点本身并没有问题。但是 Galaxy 的首席执行官 CEO 表示啊，真正的摩擦点在于银行，尤其是稳定币方面。你现在想，银行给到你的存款利息才多少一点？如果你把钱换成稳定币存在链上，或者放在联准会上，收益会有 3.5% 到 4%。如果大家都去买稳定币了，谁还把钱存在银行？所以银行急了，阻挠了这个法案通过，这就导致法案的审议被推迟。而且 Coinbase 的 CEO 也公开反对这个法案当中一些条款，比如说对于 DeFi 的限制或者这一系列监管的不确定性，让这个市场觉得这个合规之路的话比较难走。于是呢，像 Coinbase、Circle 这些相关概念股大跌，连带着比特币和以太币一起跳水，这就是政策预期落空带来的失望性卖压。所以你们看联准会上鹰派上台的就是恐惧啊，加上川普关税战的混乱，以及是监管法案的卡关，这三座大山同时压下来的时候，比特币肯定会下跌了。最后，市场永远是在波动中前进的。现在这个位置9.1万也好，甚至是跌破9万也好，大家千万不要在这个时候呢去盲目恐慌，请一定要看清楚比特币能不能守住8.9到9万这个最后的防线。这些点位的话，就是你的保命符。交易不是比谁跑得快，而是比谁活得久。如果还未注册交易所，可以通过我们的注册链接进行注册。享受全网最高手续费减免的同时，还可以参与新人福利、数字盲盒、体验金的奖励。另外，如果使用我们注册链接进行注册的观众，可以直接在我们的指标平台当中申请解锁 SYP 权限。该权限的话，可以让我们在指标平台当中观看任何想要看到的数据信息，帮助各位更好的发掘入场机会。也可以凭解锁的 SYP 申请我们仅为会员开通的 Telegram 群组。这里呢是专属的信号群，我们会每天分享开单信息，支撑阻力点位，清算关键位，让各位的收益更加透明化。另外提醒一下各位啊，市场阴晴不定，还是要敬畏市场，减少开单，保护我们的本金。那我们的指标平台同时开设了独特的空投机制，每天打卡以及观看视频均可以有经验值的奖励。这些经验值的话，都将作为日后的空投凭证。我们正在积极推动空投计划，一定不会让你失望。针对我们指标平台升级，可能有部分观众也在 SYP 掉线了。我们在 T 区开设了关于指标平台的客服群，有任何相关的问题可以随时提问，我们会耐心解答。感谢支持。在这里呢，也推荐大家关注一下我们在币安广场的账号，在这里呢是分享有价值的内容，真实的交易记录。那自己呢平时也多花点时间去币安广场发帖子啊，互动啊，感觉很可能会是下一个趋势了。